好像也没打算结的，对不对？这附近最近不太平。谢谢。给我点钱嘛！放手！哎呀，给点钱嘛！下周我就分手了。哎，笑吗？分手！哎，给点钱！小杜，先给我点呗。当然了。给你钱花在别的女人身上，想都别想。 不好意思，老板，请问一下，你有见过这个女孩子吗？见过，买过两人份鸭脖。那你知道她去哪儿了吗？刚和三个男人往那边走了。谢谢啊。小杜，小杜，动刀就动手，放心。 刀子虽快，但不伤人。不就是被绿了吗？不用这么大动干戈吧。说了我没被绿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再考虑一下吧。算我的。不好吧？还是我来。揍我头上！大哥，给个机会。 我想证明一下我自己。你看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明明是我找你，你过来。我用刀切才对。你在这儿干嘛？我在这儿躲雨啊！哎，买一送一，要吗？林超，跑哪儿去了？秋天的一杯奶茶，买一送一。奶茶，买一赠一。 不行，找人要钱。哎，我，配单吗？秋天的第一杯奶茶，买一送一。林茶，帮我把清单钱还上吧。别，怎么了？不是帮他买吃的花了40块钱吗？刚才掉了汉堡，去掉10块钱，还有鸭脖，我们三个人每人吃了2块，总共16块。 那么1块是1.85，那我们还要给你11.5块。掏钱，算了，零钱我不要了。哎，我这有，拿去。我可没有2毛5找给你。不用了，没事儿。我们绿叶，呸！我们行走江湖讲的就是义气，这2毛5分钱就当家伙革命了。你们数学可真好。